兄弟你讲什么话你讲。我讲哦，这做爱拍呀，七点到感觉怕拍呀。本来我是哦，不敢拍啦。你拍我是。你今是替人拍。你每个拍我。干啦，我当做死路仔啦。对啦，你即马在讲瓜树叶啦。是怕你呀，你个查某啊，你竟然生到阮囝，何以安尼哦？我大只变这么衰哦。你来了冰棒了哈，你是去想想着，我无流感了。你这个老师哦，啊不，你是五分钟的囝，无，阿母，才三十秒尔嘞，三十秒得了，三十秒就砍死啊，丢，好气啊！这哪丢票？这我们五代的后代，啊，你这死又够劲又够念的，丢啊！哦，我唔知我咧吼，是不身体才好，马上丢囝，啊你哦，我袂跟你叮当。我怕你当就好啊！呀，阿母，你想啥货？你要求啊？人伫咧讲，强不动不生气，人不能不得意，阿母也无好啊！阿你教死，阿你骂袂伊咪？阿母啊！你是啥物神教主的呢？你是啊？阿是好怕的，阿母你神教主，不过。我都还没得怕呀，我没得像你现在都这么的心口子话，你当作我担任？你做什么担任呢？你叫我怕了？我哪跟你怕药，今日怕着你药剂呀？哦，所以我唔敢跟你叮当啦，怕惊怕无影啦。哦，阿爸咪阿不聋听咯？我知啦，我会友好阿母你啦。我讲都爱我做啊。会啦。啊。中完了，哎呦，还有中完了，你来看看呢。